华为 Mate 30 Pro 屏幕摔坏了，换一个性价比非常高的瑕疵屏，效果到底怎么样？我是修手机的刘哥，今天的话，我们接到了济南粉丝发过来这一台华为 Mate 30 Pro 手机的话，从外观观察可以看得到，后盖的话是完整的，中框的话没有变形，屏幕的话内外屏已经是全部摔坏掉了。先来看看粉丝的纸条是怎么说的，粉丝说帮忙检查一下手机的性能，然后更换里外屏，出个视频。卡针插错眼了，看看有没有什么毛病。粉丝需要更换的屏幕的话，就是这一片，效果非常的 OK。屏幕上有一个轻微的小黑点，其他位置的话都是非常的完美。然后白色页面看一下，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只有一个小黑点，其他4个角落都是非常完美的。然后触摸这一块的话也是非常的灵敏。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就马上安排给它维修。换屏的整个过程的话就比较简单，就不给大家一一介绍了。我们修好了之后给大家看一下效果。我们耐心的等待一下，屏幕的话已经是完美的给它换好了，可以看一下整体的一个效果还是比较 OK 的。基本上的话又是一部全新的机子，边上这些封胶全部到位，然后指纹的话也是非常的灵敏，整体的显示效果这一块还是比较 OK 的，只有轻微的一个小黑点。后期使用的话也还是非常的稳定，触摸这一块的话也非常的灵敏，没有断触或者是说不触的地方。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一片的话就是更换下来的屏幕总成，然后手机的话就完美的给它修好了。你们觉得这个瑕疵屏效果到底怎么样？